哎呀，3天没吃饭了，3天没吃东西了，3天没吃东西了，哎呀，肚子饿了，3天没吃东西了，行行好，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，行行好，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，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，哎呀，扶一下我！哎呀，低血糖犯了！低血糖犯了！哎呀，扶一下我，老人家！扶一下我！哎呀，肚子饿了！哎呀，肚子饿了！哎呀！我3天没吃东西了，头晕了。哎呀，头晕。谢谢啊。我只买了4块钱，卖的面咋不才？你就买了4块钱，不好卖吗？下雨了，没有人。谢谢大叔啊，我先走了。好吃，现在有地气了，可以走路了。刚才低血糖犯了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！走了。今天那个大叔啊，兄弟姐妹们，今天那个大叔真的让我很感动，就卖了4块钱给我买了早餐吃。来，我们去感谢一下他。走，大叔，还在这里啊？在这里没卖土，没卖土啊？我走了之后卖了多少钱？没有啊。来，豆角，卖4块钱一斤，现在2块钱一斤，要不要？老板，来，谁把这个菜买了，我送块肉给他，要不要？来，大叔。送肉啊！是不是把菜买了送块肉啊？哪个是你的大叔？哪个是你的？这个。2个是吧？那我要了。再送肉了。这个美女40块钱买下来行不行？没事，我们称一下都不吃亏啊。大叔很实在的人，不贪便宜，不贪别人的那个。34块钱。40块钱换成6块钱，亲戚好多是不是？是，大叔很实在的人，不贪心啊。大叔刚才就卖了4块钱，他请我吃东西了。可以的，你吃好多钱？一起34块钱。找我6块钱。你本身估了还挣了6块钱。我刚好卖给还6块钱。刚好卖了6块钱。今天也这么巧啊！刚卖6块钱。你这肉要送给我，你刚刚说。那这个肉送给他划不划算？你说？那送给你了啊！送给你了。大叔，我因为这个把肉送给你。哎呦我的妈！摇的嘞，我反正趴在上面，这个要帮我抓起来啊！猜我是要的。开心吗？今天这个美女，大叔，这个美女我看着挺漂亮的啊，你帮个忙，跟我说一下，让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你帮我做个媒，问她愿不愿意啊？可以啊，你问一下她，看她愿不愿意。他说他想你，想什么？我想他做我老婆，说他老婆可不可以？大叔，你帮我参谋一下，你说可不可以？我说可以。好，那就成了，好不好？说你这样脏兮兮的。我在前面拿碗，你就在后面跟着我，好不好？可以吧？那你答应了，你要有点诚意嘛，是不是？牵一下手，好不好？来，过来。
过来这里好不好？过来牵一下手，认老，叫老公，老公，那有点表示吧？不亲老公一下？那不行，那我亲一下，今天捡到一个老婆了啊！哎呀，没事没事，大叔笑死我，合不拢嘴。这样子，今天老婆，然后你现在是我老婆了啊！这个大叔是我的恩人，今天我肚子饿了。他去店里面买了4块钱东西给我吃，知道吧？这个大叔，你看样子有钱，你给点钱给大叔，给我报答一下大叔，好不好？这样的啊，好人有好报。来，大叔，我给你的。也给钱过啊？哦，我今天捡到个老婆。你老婆给你了？哦，开不开心？老婆，你也给一单嘛，好不好？我就不客气吧，羞耻了吧？来，哎呀，开不开心？开心。哎，大叔怎么走了？你还没给个红包给我吧？我一个，每人一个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表达我的意思啊，你给了我可以给你啊。哎呀，那谢谢了啊！哎呀，哎呀，今天还赚了个红包，这个是你们这边的习俗是吧？啊，那你也早点回去啊，好吧？来送几包榨菜，回去炒那个肉吃，好吃。这个啊，福建榨菜啊，你那么多啊？哎，好，别歇了啊，不歇了，早点回去好不好？啊。回家吃饭，回家吃饭。无论碗里盛的是什么，都无比的香甜。回家吃饭。好，一个人吧，啊。我这样。啊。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啊，好不好？冇啊，阿婆，嚟啊嘛，有嘛？好吧，好不？给1块钱，可以吗？这个多少钱呢？不，可以吗？1块钱，给1块钱给我，谢谢你啊，大叔，可不可以给1块钱？咩？做噶嘛？我係訂6幾廿蚊啊！啊，喂，大佬，沒有啊，我呢個我嘅。有錢嗎？買包子吃。哎呀。有嗎？阿姨，咁啲你，哇冇啊，我有啊，而家嚟咧放1萬5。啊，阿婆，啊買俾我啊。邊樣都嚟賣啊？邊樣都嚟賣？我有錢咧。啊，我攞錢過嚟啦，你賣俾我啊。你俾我，分你斤啊？
3蚊一斤嘛。啊，18块钱，18块钱，18块这里。啊，这里是刚才这里8块钱是吧？嗯，26块，26。来点小小回来。呢？總共係34蚊嘅，34蚊。啊。好，得啦。啊。其他睇得唔得啊？啊。你得幾多錢？30塊啊！係10蚊啊只啊。 6蚊雞嘅，晒病我係咯。 6蚊啲。6蚊啊！阿婆啊，你點解咁好㗎？其他人都唔俾，你俾咗1蚊雞俾我。我話呢幾蚊雞唔使你走啦。唔係得嘅。係啊，唔走啦，俾你啦，俾你啦，因為你人好啊，你身量好，你身好。你食咗飯未啊？未食飯啊？我會食㗎你。哦，而家2點鐘咯。係啊，唔使你走啦，嗰6蚊雞唔使啦。嗱，呢個仲俾晒你，唔使啦。唔使。嗱，俾你。唔使啦。俾你買嘢食啊！我會貴啊！啊！俾你買嘢食。嗱，再俾個紅包俾你啊！呢個俾個紅包俾你，好嘛？啊！你好心，你今日好心幫咗我，我啊幫下你，好嘛？啊，其實唔係我係真係乞兒嚟㗎，我其實係試下有冇人幫下我啫。哦，咁咧，多謝。啊，好。仲有呢個啊呢箱牛奶啊，啊呢個送牛奶送俾你嘅，好嘛？攞住啊，攞翻去啊，好唔好？唔使啦。冇事嘅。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，多謝。係啊，係啊，其實呢個係假嘅，啊，假嘢嚟嘅。未裝到咁樣我，你有冇啱到你面啊？係慢慢啊，啱到你係咪？多謝你。多謝你先係啊。多謝你，你慢慢行啊。啊，好嘢好報啊！再見，好，再見。借2塊錢你買早餐吃，你借2塊錢我買早餐吃了。今天出來結交有緣人啊，帶上我外孫，然後的話啊，我怕很多叔叔阿姨、爺爺奶奶認識我，叫我外甥出馬啊。外甥，你去向那些爺爺奶奶借2塊錢，好，看能不能結交到有緣人今天。啊，好，奶奶，借我2塊錢唄。奶奶，借我2塊錢。嗯，我買早餐，我早餐沒有吃。那謝謝啊。借我2塊錢，我買包子吃。那謝謝啊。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什麼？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不懂了，不要幫我講啊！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哎，哎呀，好啦。好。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嗎？奶奶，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嗎？幫我大聲點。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嗎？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哦，謝謝啊。我說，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聽不懂。我說慢點啊。聽不懂哎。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爺爺，我說爺爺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2塊錢買早餐了？嗯。不行啊。爺爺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什麼沒有？我早餐沒有吃。聽不懂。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這樣打個籠啊！都有聽不懂的，哦。要很大聲的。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奶奶，能借我2塊錢買早餐吃嗎？
好，谢谢奶奶。不要了，不要。奶奶，能借我2块钱买早餐吃吗？啊，能借我2块钱买早餐吃吗？借2块钱你买早餐吃？你借2块钱我买早餐吃了，我的菜单没有买完了。借2块钱你买早餐吃。那是。你借1块钱我买早餐吃。全部要了，这个多少钱吧？这个1块钱吧。阿姨，哎，多大年纪了70多了。 70多了。我刚才在那边买那个纸碗的时候，看到有个人过来向你借钱啊。借钱没用借钱，过了吃早餐。哦，吃早餐。你给钱给他了？给3块钱，要了2块钱。哦，你怎么这么好呢？我看其他人都不愿意给你，你为什么要给他呢？没问题啊，要是没有钱呀，吃东西没有。哦。没钱吃东西肚子饿啊！我阿姨人心地善良，好人，哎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帮我拿东西。哎，我反正要嘛，反正要，我也看你人很好。啊？1斤6两是吧？23块4毛钱。啊。来，我给钱给你。在哪边买？赶来的啊。哦，就是在外面被赶来这里。哦，不给摆吗？这样子的，今天卖了多少钱啊？10多块钱。10多块钱。阿姨，我看到你刚才帮助了那个小伙子，然后这几块钱也不用你找了，但你要没关系的，来拿着，没关系的。其实阿姨啊，刚才那个小伙子是我的外甥。外甥啊？那么年轻，有个外甥干嘛？啊，他那个。就是有一点点那个智力上，不怎么会说话，啊，刚刚带他出来的，不用找了，不找了，啊，几块钱，阿姨啊，你买，我也请你吃个早餐，你刚才请他吃早餐了，我也请你吃个早餐。没有钱吃早餐，我给他了，给3块钱就要2块，要2块，你看是不是他？啊，好啊，行。这个是我外甥，哎，对，啊，对，这个阿姨是不是很好？很好，对，看到你困难的时候帮助了你，所以我们要有一颗善良的心，知道吧？别人有需要帮助的时候，我们也要帮一下别人啊，做社会上有用的人，对吧？啊，带你出来，去体验一下这个人间冷暖啊，要懂得感恩，好人是有好报的。阿姨，来，这个红包也给你，来拿着，没关系啊。现在过年嘛，是不是？刚过年，然后这是我一个心意啊，就是说好人有好报，好不好？好人有好报。哎，早饭钱给你。不找了啊，不找了。我就是带我这个外甥出来，多学习一下啊，让他知道社会上还是好人多啊。对，阿姨，我再送2盒这个透骨贴给你回去用啊。这个就是如果有腰啊、腿啊那些地方都可以去贴的。好了啊，谢啊，谢谢。好，不用，早点回去了啊。好了。好，那我们也先走了。啊，这个是擦手的，像你们种菜啊，比较干燥，这个可以擦手、擦身上都可以的。没有那么多。哎，没关系的，反正我们有啊。那早点回去好吧？不谢。也感谢你啊，太谢谢阿姨，谢谢奶奶。好，那我们先走了啊。好，再见。走开啊！走开开。好，他说3天没吃饭了。他说我3天。走开些，咱过年包你走开些。走开些啊！走开些。3天没吃饭了，能给2块钱吗？给我2块。2块吗？是2块吗？是2块。哦，对。给多1块好不好？是2块吧。还给1块好不好啊？卖梨子啊？梨子。你认得我吗？我认不得。认不得？我湖南的。你湖南的？第一次来你们这里。你们这里的人好，水果又甜。这个可以给吃吗？可以吃。可以吃啊。我们不水果给你吃。
个吧？哦，不要不要。啊，哪一个？随便拿哪个吧，随便吧。随便拿一个。这个给我了，没得钱给你哦。哪个没有吗？哦，真好，阿姨真好。这个是你的。走开，啊，走开开。好，我走啊，我走。哦，这个是谁的？啊，大叔你的。我这走开。啊，能给2块钱吗？跟着我去。啊，好，别凶啊，我们和以为贵哈。和为贵，大叔啊，不要凶啊，不给我就走了啊，不给我就走啊，和为贵啊。哎呀，哎，我老板，你看买这么多猪肉给我吃，老板那边老板给了钱给我买猪肉啊。买你就买了。啊，我看一下。可以不？可以。可以啊。啊。哎呀，你买这那么多猪肉干嘛呀？谁呀？我老板给钱给我，他说要我多吃一点，我就多吃一点。老板交代我了，他说要，他说全部要。可以啊。哦，阿姨啊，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好，给几块钱给我？没关系啊。哎呀，谢谢你啊。哎呀，遇到贵人了，怎么不帮你奶奶嘞？他不会呀。啊，你就开车当司机是不是？啊，50斤，75给80块钱。来，1块5，来，阿姨，来再给5块。不要了。来，拿着，不要了。拿着。不要了，要什么的？刚才还要还钱给你啊，你给了我钱。不能了，不要。啊，不要啊。哦，你吃了。哎呀，这个阿姨人真好，阿姨，来，我老板跟我说了，送块肉给你，送块肉，新鲜的，来放篮子里，来，这桶干净的啊。哎，阿姨，说实话，其实我啊是湖南过来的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啊。你看我这个头发啊，阿姨笑了，假的，知道吧？我就是看，在我困难的时候看有没有有缘人，让我了。啊，你给我让了。啊，谢谢你给我。你坐这里，阿姨，你坐这里，跟你聊2句好不好？来，阿姨，这个老板说了，你心地善良，好人是有好报的。老板说这个给你。不要，哎，我不要，没关系，不要，你不收的话，我今天的工作任务没完成，老板会骂我，知道吧？哎，不要，我就要这个，不要。你看，阿姨非常的淳朴善良，是不是？然后然后人很。我不要。来，阿姨，今天老板交代了我任务，他说谁帮了你，你就要给100块钱。所以说，阿姨我这个任务不然完不成，等一下老板骂我。他老板不发工资给我，真的骂我，他不发工资给我，知道吧？你不收，他说我任务没有完成，知道吧？哎，收下，阿姨，你给我一点面子嘛，好不好？给我点面子嘛，可以吧？阿姨，你贵姓？你对不好嘛？哎，你好我也好嘛，是不是？哎，人是相互的嘛，是不是？不好，你过路的，出来要吃东西的。哎，你看我这个假发，我不是说真的困难了，是吧？我是出来看我困难的时候，有谁会愿意帮助我？啊，就这样子的，知道吧？阿姨，这样子，来了，学习那么好啊？没关系的，是不是？有缘我们就下次啊，遇到你我又给你买，好不好？可以。哎。我变个魔术，把钱变出来，我帮你要了它，好不好？要不，我3天没吃饭了，能给2块钱吃包子吗？东西没有卖的，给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肚子3天没吃饭了，给我呀，老婆，谢谢你啊，你是好人啊。好人一生平安。谢谢，哎，然后2块钱。你有钱了啦？
能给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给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不要买包子吃。没有。他说能给2块钱吗？阿姨，3天没吃饭了。你好，还要穷。阿姨能给2块钱吗？阿姨能给2块钱？啊，阿婆，是你给了2块钱我呀？你这么好啊？啊，多谢嘞。这个是你的，怎么卖的？怎么卖呀？15块钱大。阿姨，你人好，我变个魔术把钱变出来，我帮你要了它，好不好？嘟嘟嘟嘟嘟嘟，我有钱了，我帮你买了它，好不好？多啊，这个啊，很多这个很多啊，啊再买吧。啊，可以。来来，你看一下多少钱，我帮你要了。要完了吧？啊，要完，真的，你放心，阿姨，你给他们看一下，这个钱是不是真的？啊，你看一下多少钱？為何青春過得好似爛泥，活到最後才知痛苦與失敗。唯有我是湖南的，对，渡過最後的3年。啊，20塊錢，好，這個也是你的是吧？總共這裡30塊錢行嗎？啊，30加這裡20，50塊錢，好不好？50塊錢，啊，對，对，帮你卖完回家，因为你人好，我走了一路过来，没有人给钱给我，就你给钱给我了，好人有好报啊啊！哎呀，那这里再送100块钱给你买东西吃，拿着收着，拿着没关系的，收着啊。我只是在看我困难的时候有没有人会可怜我，帮助下我，我不是真的乞丐的，知道不？我只是看有没有人帮助我啊。我不是什么大老板，我是一个爱心传递的啊，看有没有好心的人在困难的时候帮助我啊。所以今天你帮助了我，我也帮一下你，让你早点回去，没关系的啊。100块钱，拿着收着，没关系的啊。好人好报啊，收着收着啊，走了啊。哈哈哈。真個珍珠，珍珠冇真啊！咁你又唔俾啲錢我，你又俾我？我就問我你咪就俾啲飛招我先我買下嗰啲就話咧，誒嗰啲咪啦，或者幾多蚊雞我就俾咁嘅㗎啦。3塊錢，你都是叫我走過去給我2塊錢來看看，成不成？成不成的？係咩？家佢俾啊！先佢呢啲50蚊，有時俾100蚊，我有錢佢大把嘅。佢就問你睇啲有冇咁好心嘅人，非好心嘅誒。但係一雞行，整係搞法落去，你有冇睇到佢隻整係咁行嗰隻嘢做緊嘅咯？我都睇到啦，我就睇個心機有嗰啲嘢，成街咁低啊！有冇唔走啊？呢啲人。你啲沖雞沖飲㗎嘛？佢送一罐嘢你呀？係啊，送一罐嘢又送100蚊嘛。野虎。下啲做到條褲啊，條褲咁靚啦，做嗰粒條大褲啫嘛。有好多喊佢俾錢佢唔俾㗎，就你咁厚心話俾2蚊雞佢話，佢翻轉頭又同佢買晒呢啲買晒呢啲，又送100蚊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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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肚子饿了，3天没吃饭了，肚子饿了，3天没吃饭了。哎呀，肚子饿了，3天没吃饭了。哎呀，3天没吃饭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谢谢你啊。来，这你买给我吃啊？我买给你吃。啊，你这么好啊？哦，我吃这个就可以了。那我当了，不用吃了。谢谢你啊。谢谢啊，阿姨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你是从哪里来的？我从那个农村乡下来的。山下来的。哎，哦，你吃了没有？我吃了。你吃了。哎，你拿这个袋子干什么？买东西啊。买东西啊。吃完这个粉呢，中午饭没地方去吃啊，去你家吃饭行不行呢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你老公会不会骂我？我老公不在家。你一个人在家？哎，小孩嘞？小孩子出去了。你多大年纪了？我50多了。好，那我吃完跟你去你家好不好？吃中午饭。可以。哦，给你做。给我做。谢谢啊，谢谢大姐了。大姐，我刚才在那边摔倒了，是不是也是你帮我扶起来的？是啊。哎呀，这么好啊，大姐啊。哎，我真的可以去你家吃饭啊？可以吧？去吧。可以啊。哎。哦，我等一下去你家。可以。洗个澡。好不好？可以啊。 3个月没洗澡了。你看我这个手啊。可以的哦。可以吧？哦，你来这里买什么东西？买东西，买那个农摊子的那种农啊，买小菜摘呀。买小菜，买农摘。那我跟你一起去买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可以啊。哦，那我们去好不好？我等一下。去完了。啊，吃完，我跟你一起去买农，去你家吃饭啊。吃饭住在那个农村。可以啊。很远的。没事。走，买农去。大姐，你要买这个笼子啊？那个人没来是不是？哦，你那在这里等一下了。好不好？我等一下，我去那边玩一下，等一下过来找你，好不好？去你家吃饭没问题吧？可以吧？可以啊。那我在这里，我等一下过来啊。今天啊，真的是肚子饿了。然后呢，那个大姐啊，然后扶我起来之后，后来跟着我又买了个粉给我吃，必须要好好的感谢一下她。走，那个卖鸡农的来了吗？还没来。还没来呀？哎呀，刚才在那边买了块肉，等一下我们吃肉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可以啊。来，拿个袋子装起来。来，拿个袋子装起来。家里建了几栋房子啊？建了1栋房子。几层楼？1层楼。1层楼。就是大哥呢，你老公呢？我老公在广东打工。在广东打工。每个月寄多少钱给你？现在你开了2个月，没有寄1分钱回来。去了2个月。哦，那你平常开支呢？开支是我自己弄吃钱来用。那你靠什么弄钱呢？我捡废品呀，捡。哦，你还捡废品啊？哦，还没来啊？没来。哦，那个笼子多少钱？20块钱。20块钱。哦，没来呀？那你怎么这么好？刚才看了我，又把我扶起来，又把我买东西给我吃。很着急吧？看我找你。你认识我吗？不认识。我不认识我。谢谢你啊，为你点个大大的赞。今天买粉给我吃，真的是你很好的人。我也很爱做好事的，那是老人啊，抽水不动啊，我也是帮他提水啊，帮他这样那样。那些老人都没得帮他洗衣服啊，这样那样，我也是做好事的多。
大姐，人家我日子动不了了，人家也不帮我做好事，我总是帮人家做好事的多。哦，就是还是那句话，就是说，帮助别人就是帮助自己，对不对？是啊。大姐真的很好。大姐，这样子啊，其实呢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的，我是没有遇到困难，我是看我如果在我落魄的时候、困难的时候有没有人帮助我。今天你帮助了我，谢谢你啊！然后你看我变个魔术。哎，大姐真的人很善良，然后的话也经常在村里面帮助老人，是吧？是吧？哦，这样子，大姐，来，我这里有点我的小，我这里有点小礼品，这里有个红包，这个红包送给你。哎，祝您家庭幸福啊！平平安安。这个是那个如果有腰痛腿痛啊可以贴的好，这点是点榨菜小孩子也喜欢吃炒肉丝啊，像面条那块肉就给你回去吃。我今天就不去你家吃饭了。谢谢你去吧。去没关系，下次有缘再去好不好？可以。下次有缘的话，我一定去你家看一看好不好？可以。那我也先走了。你那个鸡农还没过来是吧？还没过来。大姐，等一下买那个鸡农20块钱，我这边给你这个几块钱就是那个粉钱，谢谢你了啊！谢谢你啊！不谢。那等一下就早点回去了啊！谢谢你啊！也谢谢你帮助老人，好不好？可以。那我先走了啊，大姐。走啊！好，握个手。好，再见啊！再见。你知道呀？我好啊。给吃东西。